现场朋友们，让你的手看到，手麦克风起来，有空。双手不能动前。This is the outcome you shall find when the white goes. This one when the good girl, train my speed. Silent, rider, living alone in the city. Got some soul, but anymore, gotta kiss myself. Some people too high, I dash. Gonna come with some fun, man. Too high, I dash. Gonna try to go really tired, man. Too high, I dash. So I make you know who I am. Too high, I dash. And God says hallelujah. God says hallelujah. God says hallelujah. God says come to you. God says come to you. God says come to you. The sun will die with the answer. Don't believe, just watch. Yeah. Don't believe, just watch. Wait a minute, who are you? This is Edit, Section, Sasha. Who are you? Shit! Retro Hollywood, just set the city. Don't show up, don't show up. Smooth and great shot, I said you hot dash. I'm a party, some fine man. Too hot dash. They try to go retire, man. Too hot dash. Somebody let you know who I am. Too hot dash. Hallelujah, God says hallelujah, God says hallelujah, God says come to you， 让我看到你们的手，一起动起来，比赛了 ，Don't believe just watch， Don't believe just watch， Hey!
拜五的时候，我们特别请 dancer 支援我们。是的，是的。对，刚才有个青青秀很精彩的。我们不只有我们很厉害的 dancer， 对，我们还有一位很厉害的马家先生的。那是什么意思啊？木屐先生。马家就是木屐。不是眼镜吗？好。马家是木屐吗？马家对吗？是啊。哦，因为我们阿霞是原住民的朋友啊，所以他台语不太懂啊。是。OK， 欢迎各位朋友在今天周末中来到老套，今天真的好热闹，是你们给我们活力的，是的，没错。好的，连续带来了3首歌曲，超累的，对不对？我们接下来带来一首抒情歌，让你休息一下。你刚刚又唱又跳又爬的，好厉害哦！我们先介绍我们自己一下吧，你是谁？我是大风，掌声鼓励一下。我是阿霞，大家好。OK， 好。我刚刚在台上做 MC 的时候，这个先生被乌鸦打到头了吧？哦，是啊。我还记得，好好笑哦。现在他在喝闷酒。他被乌鸦打到头。对。乌鸦从哪里来的 ？Dancer。Dancer 的乌鸦。boss 扮演那个是什么？你知道吗？哦，是乌鸦。你扮演以为是什么？哦，对，是乌鸦，对。扮演原本以为它是什么？我以为是大雕啊。大雕有酒的。那个就想起那个《神雕侠侣》。OK， 好的，我好像没有看过，对不起。啊，你听我怎么唱，对不对？把神雕夸长剑那个啦。OK， 原来是这样。好 ，OK， 好，接下来带来一首抒情歌送给大家，这首歌叫做《Cry Me Out》，谢谢。来，掌声鼓励一下阿霞。谢谢。
光哈。谢谢。是的，那我们聊起来，感觉上好像100万人在看演唱会。对呀，对，还有我们这边的非常的朋友，嗨。感谢你们。谢谢你们。好的。好，等一下我唱也要有这种灯光哦。你要这种更多灯光效果这样子。好啊，好啊。好，可是我看大家好像夜深了，手机都没电了。都是打电动的关系啊。没有啦，一直打卡嘛。不然就是跟女朋友讲电话的关系啊。这一位先生有点心虚啊。有啊，我跟女朋友讲电话不会心虚啊。不会心虚啊。跟女朋友以外的讲电话才会心虚。跟小3、小4、小5以外的。好了，不要乱猜人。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继续现场朋友假如有想要听什么歌也可以点歌。是的，我们可以点歌。宝哥是不是有点歌啊？上一场是不是？你把金毛帮宝哥拿嘛，谢谢金毛，谢谢宝哥。刚好宝哥点的是大方要唱的。我可以喝一口吗？我好渴了哦。嘿。宝哥点的就是嘻哈庄小琴啊，真的哦。所以应该是你喝哎。好，这位表示我的诚意，我边喝边脱，没有了。真的吗？脱！我脱能看吗？有。耶！内裤脱掉，内裤脱掉，谁想看？这个没有人要看嘞。阿北你慢慢的啦，反正你叫人家好。这位哥哥，宝哥，你真的那么想看吗？好了，我们等一下去厕所。宝哥，你变态的人哦。好了，宝哥，来，刚才现场有朋友一定要给宝哥干一下啊！来，宝哥干了。谢谢。好的，我们马上带来这首《嘻哈庄小琴》，谢谢。来，送手机给我。牵着我的牛儿，在田间小路跑着，那鞭子回忆下了牛儿马上又来的，内心都飘着牛车，有空去田里收割，老天在不下雨，马的发了，我的马的发哥走在我的眼头，到头发闹着眼头，眼看小牛走进我即将感受别离过，听着我的乡村电话，然后再带你回家。You are my country baby girl， 你那想要听我想要约会，我来这里见。你是长谈，我是长征，能让你完圆这回。你那想要跳舞，想要学一下你我都会。人跳起舞，有主全部都是快给你做。来跟我一起跳，擦玻璃，起舞，来右边擦玻璃，左边擦玻璃。来起舞，快点一起跳，快！左边擦玻璃，起舞。没有人合作，请所有朋友起立！站起来！全部一起站起来！两位辣妹，请站起来！都站起来了！我沙龙气氛多亮，别穿一身海花，我一边跳一边我听着就感动，我应该跳上花香，对着看我笑挺好，你叫我心里为谁卡里吧？要讲我正好比赛，我搞你真会比赛，为了爱你干了了我一天嘛听几落摆，你上爱坐落来，我舞跳我该期待，我该教的舞拢会跳起来，把手按多甩。你那想要听我想要约来，我来这里争。你是长谈，我是长征，能让宾馆两者会。你那想要跳舞想要学，叫你我拢会。来跳起舞，来双手先开始。右边，左边，起舞，踩一下。
左边超过你，抓一下。来，记住记住。 这整个这首歌曲呢，这个舞蹈呢，我是从那个中山公园的阿布学来的，他们就是这样跳。你为什么会去那边？他们都早上4、5点就在那边。被发现了。所以你也是有。我是凌晨3、4点在那边，然后到6点才离开的。哎，你去那边干嘛？因为我本人比较时间比较久一点，所以待到6点才走这样。OK， 去下棋对不对？去下棋对。好，帮你解围。好的。好的，运动到了对不对？好 ，OK， 好。好，我们点歌非常多哎。对。来看一下好不好？有一首 Right Here Waiting 啊，20桌的朋友，20桌，哪位朋友点 Right Here Waiting？ 在这边帮你的朋友。哪位朋友 ？Right Here Waiting。你喜欢瑞奇马尔济斯的歌曲啊？点歌是好，没关系，那待会我们再安排。去抽烟。然后还有 Alone 是上一场小吴有唱的，但是他已经走了。我们那个还有一首是 Whenever You Go。Whenever You Go。有唱吗？不是。不是啊。那是Right Here Waiting。那是Right Here Waiting。对呀，你要混淆视听。我们点歌的。我本来想说两首把它加在一起，这样好，刚好可以混过去，是不是？好啦，等一下我们再来唱大家的点歌。好，接下来这首歌我要介绍我面前有一个人，他的脖子非常厉害。想是你要唱什么歌？等一下。好，等一下吗？还是要现在？我觉得气氛现在刚好。现在要舒缓气氛。我觉得舒缓一下好了，好不好？那就是小4好带来一首歌曲，好不好？好，我们的想听哪一首？我们同事自己选好了，好不好？海阔你不能唱，因为太常唱了，对不对？好，我们正好趁这个时间介绍我们的鼓手，超级大帅哥，我们的鼓手小4，掌声鼓励一下！来，全台湾最帅的鼓手。
为你不再需要陪我的爱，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是。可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留了太多空白格。也许你不是我的，爱你却又太割舍，分开或许是选择，也可能是我们的缘分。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是。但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有了太多空白格。也许你不是我的，爱你却又太割舍，分开或许是选择，也可能我们的缘分。谢谢宝哥，颁奖，谢谢宝哥。喝光，掌声鼓励。谢谢我们的宝哥，谢谢宝哥怎么知道喜欢女生也喜欢男生？这个很多变的哈。宝哥刚才说我爱你，哦，还有马爱你。好，那我们的现场朋友点了一首邓紫棋的歌曲。我们前面的朋友点了一首邓紫棋的。是的。光什么？光年之外。这样就知道我不会唱，对不对？哎，没错。我帮你换一首，我也很喜欢他的，应该是他的。就是成名之前的一首歌，叫做 AINY 爱你，可以吗？我换这首可以吗？好不好？谢谢 ，Thank you。心。
对你最后的回忆是你走远的手，慢慢走远的身后，然后你离开，离开有没有人气，然后我哭泣，面对的放纵过去，等你，没等我想起曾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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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曾经。这周朋友，谢谢谢谢，真的啊，好 OK， 好，继续我们要带来点歌，今天点歌真的很多，我们赶快消化它。对，那个抽烟的朋友，您回来了吗？回来了，回来了，对。好，那我们就为您带来这首 Richard Marx 歌曲了。这首歌曲，很多朋友的回忆啊，也是我的回忆。我国中时候的歌曲，这首歌曲叫做《Right Here Waiting》，送给各位朋友。哦，谢谢，掌声鼓励一下大风。灯不见。Oceans apart, day after day, and I slowly go. I hear your voice all the line, but it doesn't solve the pain. I see you that you never. How can we see forever? Wherever you go, whatever you do, I will be waiting for you. Wherever you take, oh how my heart races, I will be waiting for you. All the time,
没关系，我们下一场还有更精彩的表演，我们的怡璇，阿霞的姐姐怡璇。在那边。哦，你看哦。完蛋了，你签这完蛋了你。等一下，哎，不知道怡璇有没有唱射手，还是 Andy 有没有唱射手？我们等一下把你们的是你们点的对不对？对对。等一下再帮你们唱开。那个等到我们后面呢，我们下一场。对，你们实在是太可爱了，再给我们点尖叫声。耶！谢谢各位 ，OK， 我是阿霞。我是大